90%的胃病不用过度治疗，记好这个简单的方法，知道的都把它称为胃病的老对头。如果你经常一吃就胀，腿下有气顶着，隐隐作痛不舒服，排便也费劲，瓶瓶罐罐的药吃了一堆，还是反反复复，关键原因就是你的胃肠不动了，直接导致全消化道系统罢工，吃进去的食物无法及时排空，堆积在胃里发酵产气，你就会感到胀气顶得欢，加上肠子不蠕动，大便卡在里面吸水变干，就会拉不出来，屁多还臭，时间久了营养吸收不好，不仅气色变差，连免疫力都跟着往下掉。想要改善，关键就一个字：动。让你的胃肠重新动起来。首先，根据专家共识，使用促胃肠动力药，比如90酸西里必利，它作用于全消化道，既能增强胃部蠕动，加速食物排空，缓解腹胀嗳气，还能促进肠道动力，改善便秘。如果便秘比较严重，可在医生指导下搭配乳果糖等通便药。其次，饭后可以多揉揉肚子，顺时针揉5到10分钟，来减轻胃肠负担。最后，老魏给大家提个醒，想起胃动力药，很多人第一时间会想到多潘利酮，不舒服就来一粒，家中常备。但这类药存在一定的心脏风险，不建议大家自行长期服用。你明白了吗？